然要咯，很多外面的密封盒细胶圈都是没有办法拿起来清洗的，久了之后它就会发霉在里面。那瑞康屋的防疫提锅，你看清洗就这么容易，直接拿起来倒水龙头，直接把它洗干净之后，然后让它晾干之后再把它安装起来，这才是卫生，才是健康的哦。